在塑胶件的手板领域里面，要说精度高的，肯定要用 CNC 来加工，其他的工艺还是有所欠缺的。你看看我手上这个产品的话，外形非常之奇特，用我们的 CNC 加工的话，可以保证它的精度，而且它的一个变形的要求。而且你看看，这里面全部是一个蜂巢的，不知道客户是不是拿回去养蜂蜜的。